里滴滴席。哦 ，Hello guys， 你在找什么？这个二啊。OK， let's go。刚看了一圈没找见。We are here， 我们到首尔啦！我们今天将下榻于首尔的安阿南提港南。这次是我们纽约对纽约库上大学的朋友们这次一起去。So， okay， I'll see you later。距离上次来韩国是6年前。哎，突然有一种韩国恐怖片的滤镜的感觉。嗯，很期待哦，很期待哦。啊，我们到酒店喽！我的视频里总有一个憨憨的背影。抵达房间。呀、yeah ！哟，这个是不是刚装修完啊？还可以，可以，嗯，哦。哎，米有你，阿 Q 有你，小妹儿，小妹儿，小妹儿，那老三呢？啊啊 ，yes yes yes， 哦，没人了。刘小常不是很懂哎。他每一个都做出他的业界典范。Oh, oh my god, it's like a martini type cocktail. 我的朋友们出去，我的两个欧尼出去弄头发了。哦，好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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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想喝一碗汤。来这边，脸好白哦。来哈一下。So many lovers do I go through to find you? How many heartbreaks I take just to get to you? How many? How many? Fast forward. Thank you。我觉得这家餐厅真的是中国人开的，大众点评必吃榜。目前为止好像还没有吃到那种什么人生餐厅。我们真的不是来当 material girl 的，我们是来上厕所的。哎，有 graph， 哈哈，好棒！那我们可以不出去了。来吧，这边好多品牌。是灯光的颜色吗？我刚买了一些小东西，但是今天不知道为什么没有说特别兴奋。布里苏西尔，好看的。这也太火了。我觉得我还没有吃到我的人生韩餐，还不如我们的 K Town， 还不如爱江山。准备去这边的美妆店，奥利布要。反正来到
到韩国会自动的想吃一些泡面。要吗？你们是有这个这么多组吗？Oh my goodness. Wow. 吴丽友妮们今天去化妆室，一人花了800块，化完不是这样的，这样的是欧妮们自己改的。然后我们现在要来吃一个豆腐锅。我想吃这个饼。哦，倒汤里拌的吧。好的。你三米大。好多呀。要带酱。嗯。嗯。吴丽忙呢。累，忙呢，怎么丢了？怎么哭了呢？我这个挺有用。啊？到了，到了，前面就到了。我们排了一个这么陡的坡上来，路特别滑。我靠！这个是第一天就想吃的比较高级的一个烤肉，米其林哦，然后说是我们家 GD 爱吃，所以 Let's see， 好香啊！高级餐厅就是不一样。嗯哼，你好，那个权志龙是来过你们家吗？权志龙啊，知道，来过来过，以前来过，爱他。哇哦，我觉得有道理，对，你配这个，这肯定是有道理。哇，这个真有点用，太好吃了。欧尼们要去体验夜生活，我们在屋里补妆，然后各种商量去哪去哪，商量了2个多小时，然后结果一查夜店不开，就我们想去的不开，想去一个叫 Vita， 还有一个 Times。买了一个网红 bagel， 朋友找了一家附近的 brunch， 好像不错的样子。叫 Alice， 是爱丽丝梦游仙境的主题。这是我今天打折买的一个新衣服 ，A 王的，五折哎，居然还挺暖和的。然后它里面很搞笑，是个大红袄。对 ，OK， 哇哦，我们到了哟，对，是的。Thank you.
健康的，是健康的。早上好，大家。为什么今天没化妆呢？因为今天我要陪我的朋友去做医美，他也给我约了，然后好像听说这边有一个做双下巴的，挺想试试。找的真不错。现在是感受不到我的下垂，我的天，今天做了超级多的项目，我从来没有一次做过，哎呦妈呀，一次做过这么多，但是真的体验很好，回去给大家 update。 我现在说话就是跟傻子似的。Good morning. 都是姑娘。我去，推你的。